众朋友您好，欢迎收看9点热话题，我是钱丽如。在今天新闻一开始，我们要先替您更新的是停班停课的最新的讯息。目前已经有7个县市是宣布在7月27号将停班停课。透过画面带您看到，包括了在花莲县、台东县、屏东县、高雄市、台南市跟澎湖县。那特别要注意的是，在金门县27号上午是依旧正常上班上课，不过在下午的时候呢，也是全面停班停课，提醒您要特别关注相关讯息。好，当然接下来就要来关注的是台风的最新动态了。我们知道杜苏芮台风的暴风圈目前已经碰触到了恒春半岛的陆地，而稍早在恒春半岛已经测得了9级的瞬间阵风。目前晚间的台风最新消息，我们先把时间交给允熙。没错，其实这个杜苏芮台风啊，在下午3点的时候呢，它的暴风圈就已经出入了。它目前的位置哦，其实还是在我们的正南方的。它现在的位置是在鹅銮岩南方260公里的位置，而它是持续的朝北西来前进。预计哦，到明天傍晚的时候呢，就会走到高雄外海的地方，也就是台风离我们最近的时候。因此，在它往这个西北方向前进的这段时间，其实对台湾的影响也是有改变的。稍后来告诉大家，我们透过气象局的风雨预报可以看到哦，接下来台风一路往西北走，很快就会走到这个高雄外海的地方，也是离我们最近的时候了。还是要先来看目前雨都是怎么下呢？气象局的豪雨特报的范围，我们知道，因为它台风在我们南边的关系哦，所以台风目前一直都是吹东风的。所以换言之，包括了这个宜兰的山区跟屏东的山区，还有这个花莲跟台东的全区，目前呢都是大豪雨的范围，是红色的区域哦。这些地方也是雨下的比较多的。除此之外呢，包括了像是在北台湾的部分，另外在这个南台湾的山区、中部的山区，同样也都是需要注意的。雨下的哪里最多，我们就透过今天的日累积雨量图来告诉大家，紫紫的一片哦，基本上累积雨量都在300毫米左右。雨下最多的地方呢，其实是在屏东的太武乡。今天累积雨量已经达到358毫米了，接着还会持续的向上攀升。另外呢，包括花莲、台东雨都下得蛮多的，前5名哦都在360毫米以上。花东的民众其实要特别的注意了。接下来雨怎么下，要特别告诉大家。刚刚有提到，其实台风正在我们的南边，然后呢是往西北边来走，所以降雨的范围也是会有一些改变的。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哦，到今天晚间到明天白天哦，降雨的范围还是以这个宜兰的山区一路到恒春半岛，雨下的是比较多的，主要集中在东半部的部分。但是随着这个台风开始慢慢的往我们的西南方来走，开始移到刚刚提到最靠近我们就是在高雄的外海了，雨区的范围也会改变。我们看到，包括嘉义以南的地方，雨跟这个前12个小时相比呢，相对来说就是比较多的。换言之，在嘉义以南的地方，南台湾的民众明天早上8点哦，太阳出来，虽然说台南这个高雄已经宣布不用上班上课了，但是会开始感受到这个雨势确实会比较强。不过呢，也因为有中央山脉屏障哦，我们吹的是东风、东南风的关系，其实可以看到，包括了云林以北哦，特别是沿海一带的地方，基本上明天开始感受不到降雨了，还是因为这个中央山脉屏障关系，把这些雨都挡住了，基本上雨还是以东半部为主。不过呢，我们看到宜兰的雨，明天开始会慢慢的减小。到了明天的晚间哦，我们看到的这一张，感受上还是以这个南台湾相对来说是比较明显的。在东半部的部分呢，除了这个台东跟恒春半岛雨还是相对比较多以外呢，基本上哦，在这个中部以北呢，都可以感受到风雨，在明天的晚间之后是会慢慢的减小了。还是要跟大家讲一下哦，总雨量预测。这个台风的总雨量预测呢，最多的地方还是在花莲跟台东，特别在山区的部分，有可能拿到1000毫米。除此之外呢，我们刚好提到说，台风在我们正南边的时候吹东风的关系，宜兰也是蛮多的，宜兰山区可能会到600毫米。要特别的注意，就是台风开始往西北移动到我们的西南侧的时候呢，南部地区也要特别注意哦，像是南部的山区，最高可能会达到800毫米。跟宜兰相比呢，其实总雨量预估相对来说也是比较多的，因此南台湾的民众是接下来需要特别注意的。
风力的部分也要跟大家说，虽然这个台风啊是在我们的南部哦。虽然说呢，我们知道说，包括了在台东的大武，还有在兰屿，今天都已经测到大概10级的强阵风了。不过，随着台风慢慢的往西北边走，气象局强风特报的范围，除了在这个台南以南一路到台东这个南台湾的部分以外呢，北台湾也是要注意的，包括在新竹以北，还有在基隆北海岸地区呢，也是有可能受到地形的影响，还是有可能出现10级左右的强阵风。因此，风力的部分虽然南台湾是首当其冲，北台湾的民众对于风也是不能掉以轻心的。小叮咛还是要提醒大家，很简单的来告诉大家接下来的发展哦，包括了台东恒春，虽然台风渐渐的开始往西北边走，还是不能轻忽。另外，宜兰花莲同样是豪雨不断的状况，特别要提醒大家就是南台湾的部分了。周4开始呢，风雨会转强，刚刚有提到了，特别在明天傍晚开始，这个台风走到了高雄的外海，就是距离我们最近的时候，所以紧接着南部还有澎湖的民众都要特别注意，周4开始风雨会慢慢的转强，要一路到周5，当这个台风在金门附近登陆中国大陆之后呢，对我们的影响才会慢慢的减少。气象时间要还给丽如了。好，我们非常谢谢允熙哦。所以目前气象局针对11个县市持续发布豪大雨特报。那另外，刚刚允熙有提到说，在花莲跟台东的山区，这一次气象局的总雨量预估呢是上看1000毫米，所以请大家要小心安全。那当然不只是在山区，其实包括在台东市区的部分呢，傍晚开始也下起了强降雨，尤其在比较低洼的地区，道路出现了大片的积水，水淹到了机车车轮的高度，马路变成了水路，能见度也相当的低，还有水是一路的淹进1楼民宅。整条马路变成河流，水势越来越大，民众只能涉水而过。每走一步都得小心，就怕滑倒，但雨势不断，积水越来越深，有民众只能在7楼苦等。中台杜苏芮暴风圈触路，带来强劲风雨，东台湾很有感。26号雨下了一整天，台东市区下午出现积水的状况，高度一度超过机车轮胎。哇，好急耶！已经爱小腿啊，你无看？不止民众不敢冒险过马路，经过的汽机车都得放慢速度。当地里长说，上午就有通知相关单位先清理排水沟，但雨势实在太大，还是没办法，真的。天公都不作美，每次下雨就是一个星期的雨，就1-2天就把它下完，下没离呀。尽管早已清理，但还是抵挡不住台风带来的豪雨。由于这回杜苏芮结构完整，没有经过中央山脉的阻隔，来势汹汹，在东台湾带来灾情。甚至有1楼民宅也遭殃，马路积水直接流进家里，只能先移开家具初步清理。但大雨不断，恐怕得等到台风远离、雨势趋缓，才能清理家园。台东市区铁花村附近同样大雨不断，车辆经过溅起水花。暑假期间是旅游旺季，但台风来袭，闹区空荡荡。杜苏芮的威力，东台湾首当其冲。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最新现场我们持续要带您关心，在台东市区目前晚间最新状况，又下起了豪大雨，因此雨水再度灌进了民宅当中。现场最新苗连线记者佩瑜说明，佩瑜。好，各位观众，马上带您关心杜苏芮台风的最新消息。介绍位置呢，在台东市的青岛街上的一处民宅。那么虽然看到现在的雨势虽然比下午稍微缓和了一些，不过呢还是继续在下。那我们可以看到，其实现在因为下午的几波强降雨，可以看到这处民宅的水呢，其实来不及宣泄。那么刚刚是一度要淹到了大概有膝盖这么高。那么现在呢，因为雨稍微缓和一些，所以这个水都有退到大概到小腿肚这边。那我们可以知道，其实这一处民宅哦，那它从下午的时候，这边的住户呢就一直不断的在扫水。不过因为这一次的从暴风圈下午触碰到台湾陆地的时候呢，就已经开始台东地区不管是沿岸还是市区呢，都已经下起了大雨。而且呢，不只是在青岛街这边，其实在刚刚的更生北路，还有一些市区卑南公园这边呢，都有淹水的情形。那我们来问一下大哥，你们这几点开始淹的？4点多开始下大雨了。4点多。那你就是一直在扫多久？现在几点？已经扫3个小时多了。那是不是都来不及？没有办法，抽水马达抽还是一倒灌抽不出去了。是刚刚有用抽水马达？有啊。
多久没有这样淹了3年了。你知道什么原因吗？是后面的水。对啊，就是后面的那个水沟啊，它现在进来这边排不出去。会不会担心晚上可能现在雨又变大了之后，可能会直接淹进去？就怕这一点，不用睡觉。谢谢大哥。我们可以听到，其实因为刚刚在住户的门口这边呢，也有加装了一个木板，就是希望水不要淹进去。不过呢，现在的水又继续下了，就担心说晚上的雨势更大的话，可能会把水直接灌进到民宅里面。那么也提醒大家，今天下午的时候，台中县府宣布，从晚上6点到明天一整天都是停班停课的，因此建议大家都不要外出来，确保安全。那么以上就是在台东市为你掌握最新状况，先把时间镜头交还棚内。好，我们非常谢谢佩瑜，还有我们采访团队在台东带来的第一手观察报道。另外要提醒，现在在花莲的吉安跟秀林是有发布2级的淹水警戒，因此我们就继续来看的是花莲地区了。在玉里呢，也因为台风大雨，部分低洼民宅晚间淹水，不过主要是一旁的施作工程还没结束，因此雨水从缺口流进了屋内，而厂商也已经协助暂时的填补缺口。雨下个不停，而且越下越大，丝毫没有要停下来的意思。地上满是积水，瞬间变成了一条小河，灌进去住家里头。这样子下来就淹过这里，一直淹到厨房去。厨房这下真的泡汤了，屋内不管是冰箱、洗衣机还是脚踏车，通通都泡在水里面。我很早就看那个水往那边上面那个水沟，水一直流往那边流下来，流到我家，然后淹过我的厨房跟我这块地。那时候水量很大吗？很大。花莲玉里镇新国路2段这一处民宅，26号早上7点多，大量的豪雨再加上到路边正在施工的水沟工程，因为还没有完工，雨水从水沟的缺口处不断流出，就这样一路淹进屋内。就说安尼老味，伊才较低嘛。我转来时阵，我奇怪，敢哪有人先站过？对啊，我的厨房淹了啊，厨房摆蛮多东西的。住户实在是非常无奈，虽然施工厂商当下赶紧先暂时填补缺口，阻止雨水流出。大约早上10点多，水也已经退去，但住户表示家里有很多物品都泡水，损失不小，也得花不少时间整理才能够恢复原状。TVB 新闻高志宏、苏探颖、蔡颖花莲场报道。好，这一次杜苏芮台风影响台湾，台北市虽然不在路警的范围内，但是在信义区刮起了强阵风，有铁皮从3楼被吹落，差点就砸到人了。这部分我们要连线记者洪怡婷说明，怡婷。好，现在记者所在的位置就在台北市的信义街头。那稍早呢，是有一个铁皮的围栏是从3楼直直的坠落下来。您可以看到呢，这个围栏呢，其实是不少地方都是已经生锈的状态。那其实也惊动到了附近的一些行走的路人哦。可以看到呢，其实上面也布满了这个铁皮的细碎的碎块。其实万一砸下来砸到路人的话，后果是非常的不堪设想。那尽管呢，台北市其实是没有发布这个杜苏芮台风的这个陆上警报，不过呢，台北市还是受到了这个外围环流的影响，其实都有降下一些间歇性的大雨。刚刚就是因为有一阵的强风突然袭来了，所以才会有这个铁块是直接应声的掉落下来，其实是发出了非常大的一声声响，是惊动到了其实周围的居民也都纷纷的拿起手机来拍下来，因为这一幕实在是太惊险了。那也提醒民众呢，出门都一定要特别小心。那以上就是我们所掌握的连线消息。好，另外我们看到在屏东这个地区呢，越晚的时候风雨会越强，因此有预习心理的因素，让知名的景点胜利新村晚间几乎是空无一人。这部分呢，连线记者何一信说明。好的，可以看到呢，现场呢有一条相当漂亮、静谧的这个巷弄，而且呢搭配一旁文青式的灯光呢，看起来美得像一幅画。不过呢，这么漂亮唯美的地方却空无一人。而这里呢，就是屏东的胜利新村。原本呢，在这个时间应该有许多饭后的民众来这里散步或者是遛狗。不过呢，受到台风的影响，却空无一人。来听看看业者说法。庭院有做一些装置艺术，就是这是土耳其来的，对，然后因为那还蛮贵，所以我们就先放里面，把它就放进去。就是防范一下就对了。还有呢，还有这个植物是不是？对，还有一些盆栽，因为我怕，因为它是植物比较轻嘛，很怕被吹走还是什么的，有点可怕。所以就先放进来，先放到店里面。
好的，胜利新村呢，不止这个白天呢有许多这个建筑群呢可以来观看，即使到了晚上呢，也相当适合来到这里散步，甚至呢，这里有许多这个文青或者是漂亮的这个店家呢，可以来购物啊，或者是吃东西，甚至越夜越美丽，旁边还有许多的这个餐酒馆以及餐厅呢，可以来消费。不过可以看到，受到这个台风的影响呢，其实今天呢几乎都没有客人，而屏东县政府呢，也在刚刚大概7点左右宣布，屏东县明天停止上班上课。因此呢，有许多的店家呢，刚刚也提到说，明天呢会来停止开门营业。而为了防止这个台风呢导致这个店家的损害，即使呢他们也把许多贵重的物品收到店内，而户外的一些大型的家具呢，也进行固定的工作，避免呢出现损坏。以上是目前的最新情况，主播。好，非常谢谢宜信。我们也再次提醒，在花东地区还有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要慎防台风的影响，注意安全。当然，我们来看杜苏芮台风前脚都还没走，不过在菲律宾东方海面上又有热带扰动蠢蠢欲动，预计最快在明后2天就有机会生成今年第6号台风卡努。这部分详细说明交给婉柔。好，这中台杜苏芮台风呢，因为受到吕宋岛地形的影响呢，它的速度呢是稍稍减弱的，但是还是持续往台湾的这个方向来接近的。那其实从这个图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大概就是台南、屏东以及台东呢，在这个地方呢影响是最剧烈的。但是北台湾其实也是会受到影响的。这北基桃呢，离台风中心算是最远的，但是呢，因为这个杜苏芮台风它的暴风圈呢是广大的，再加上又有地形加成，所以北基桃呢会出现强而不断的偏东风，外围环流一入呢也会有阵阵的风雨，所以呢气象局呢也针对了11个县市来发布了豪大雨特报。像在大豪雨的部分，当然就是东部这边首当其冲，有这个花莲以及台东；而至于豪雨的部分呢，有屏东、宜兰以及新北；大雨的话，则有基隆、台北、桃园、台中、南投以及高雄这边的。那么杜苏芮的东南方海面呢，其实现在还有另外一个热带扰动来酝酿，而这个有没有可能会成为第6号台风呢？现在气象局预估说呢，这个呢有可能会在周4或者是周5有机会变成第6号台风卡努，但是它的路径还有待观察。好，我们要来看的是政坛上面的暴风雨。民众党总统参选人柯文哲和国民党参选人侯友宜，以及鸿海创办人郭台铭，传出在今年823炮战65周年活动有可能在金门同框。对此，柯文哲直呼有什么好怕？这更好笑了。他说823你要不要去金门？我刚才拿行事历来看，我奇怪什么时候被人家823要说我要去金门的，我还没看到行程呢。还没拍板要不要去金门，因为一旦成行，民众党总统参选人柯文哲很可能强碰鸿海创办人郭台铭跟国民党侯友宜。823炮战65周年追思将成为非绿大集合。会害怕跟他们同框吗？不会，然后害怕。会跟那个郭台铭再续前缘吗？5月底跟郭台铭在金门夜色下的海誓山盟变成酒醒一场梦，是否要在金门再度同台？柯文哲得考虑利弊，但金门毕竟是民众党当家，在县长陈福海执政优势下，柯文哲再提名立委参选人，推派金门副议长的老婆邵文凯对决蓝军陈玉珍。不管是他过去的一些基础人脉跟资源上面，再加上他过去有一些这个金融的专业的背景，那我们认为说他毕竟还是一个还蛮强的一个地方的选将。那有机会呢，其实可以来开拓这个地方不一样的一个选战的风貌。陈玉珍被视为亲郭台铭人马，柯文哲派人迎战，跟郭台铭先在金门立委这局拼高下，但要争大位。郭台铭一旦加入选战，不止柯文哲被影响，国民党也遭殃。就有人建议，同样拜关公的前立法院长王金平去劝退。我现在也没有任何立场来进行这个工作，郭董也没有说他要选，也没有说他不选，你用什么立场去跟他谈？这党中央要负起的责任。郭台铭尚未表态参选，823先飞往金门。侯友宜这一次不缺席，外岛金门会不会再成为非绿决战2024的新战略地点？就等柯文哲仔细定夺。TVBS 新闻，刘玉君、黄俊伟、傅定华、李平 SN 小组台北报道。
台湾民意基金会也公布最新民调，赖清德稳居第1，柯文哲第2，侯友宜依旧位居第3。有资深媒体人认为，如果月底前侯友宜的支持度还回不到25%，恐怕就不大乐观了。详情再交给婉柔。台湾民意基金会针对总统大选公布了一份最新民调，第1名依旧是民进党籍的赖清德，有36.4%；第2名民众党的柯文哲27.8%；第3名侯友宜20.2%。不过呢，侯友宜算持续垫底，资深媒体人黄阳明自己分析，他认为呢这份民调对侯友宜的参考价值并不高，因为这个民调时间是在上个礼拜，也就17以及18号做的，是在全代会前，但是国民党全代会后呢，整个国民党有了一个新的局势，所以他认为呢，侯友宜的民调应该这礼拜再来做，可能会比较精准。不过他也提醒了，在6月的时候呢，侯友宜的民调只拿到2成的支持度，代表说侯友宜已经露出底盘了。如果8月底前他没有办法回到25%的话，那侯友宜真的很难起死回生了。至于柯文哲的部分呢，他认为说呢，民众党的支持度呢只有17%，但是柯文哲的支持度呢却可以拿到27%，代表说呢，柯文哲的个人魅力是远大于这个政党的，有一股非民众党的力量是来支持柯文哲的。那对柯文哲是什么样的？是好还是不好呢？他就说，这群选民呢，其实并非是死忠的柯粉，可能是对侯郭有意见，所以才转而来支持柯文哲的。那么现在来看到呢，支持度算掉，但是还是有基本盘对柯文哲是警讯也是喜讯。警讯的部分呢，也代表说呢，柯文哲应该如何留住这些非死忠的支持者呢？至于喜讯的话呢，就代表说挺柯的中间选民，其他离开的比重并不高。那么黄阳明自己也提醒，他说柯文哲跟蓝绿放在一起有基本盘的支持度，尤其他还赢过了这个国民党，那也代表说呢，这个主要政党恐怕是需要来检讨的。还想知道更多的新闻内容吗？赶快拿起手机扫描旁边的 QR Code， 加入 TVBS 新闻 App， 更多的即时讯息带你一手掌握。好，为了挽救支持度，侯友宜找来金溥聪担任竞办执行长。然而，金氏操盘风格却被民进党的立委参选人王世坚泼冷水，直言金溥聪帮了倒忙，侯友宜恐怕提早下课。侯友宜在总统大选这个竞逐当中，我认为他4个字：提早下课。直接点名侯友宜，总统大选已出局，要选立委的台北市议员王世坚分析，侯友宜先下课跟他有关系，不是说用党纪，用小刀到处乱刺别人，就最后刺到自己啊！你不够团结，切掉啊！那边的人你不听话，切掉，一直切到最后就剩你国民党核心的那几%而已啊！所以金小刀有帮忙。但是帮了倒忙，说小刀出鞘还没伤到敌人，先回自己人。王世坚说，加上侯友宜拉不起的民调，让小鸡可能出现跳船潮。尤其金溥聪点名有人在安全地区搞把戏。我们为什么要这么辛苦？我们可以完全就顾好自己的选举就好了嘛。既然是在舒适圈，最好什么话都不讲。这几个站出来讲话，哪一个当初不是被称赞为是国民党的战将？感叹以前讲真话叫战将，现在讲真话变叛将。小鸡选战想要赢，却对金氏风格操盘有芥蒂，更别说曾经结下梁子的。今天我们帮他辅选的人，就要帮他想一想，你不要帮他得罪人。执行长不是官职，不用摆出这么大的官威。以金溥聪来讲，他是侯友宜办公室的执行长嘛，那当然就是代表侯友宜的想法。土地还家，金溥聪出手都有策略根据，只是国民党喊出要团结一心，都还没打到对手，党内就有反弹的声音，就怕不等外攻，内斗掀起。TVBS 新闻崔仲渠、洪富华、韦佳琪台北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